日前，秦岚在网上个人社交平台发文感慨道：“作为一个女艺人，需要自律，冰淇淋什么的，在夜晚想想都是罪恶的。”秦岚晒出的照片中，冰箱被贴上了封条，旁边还有卡片，写着“姐姐不可以哦”。特有的古典气质的秦岚，给人的感觉总是温婉知性，如沐春风，是很多人心目中的白月光。如今已经40多岁的她，不仅在事业上再度开花，身材管理也是做得非常好，精致的锁骨和直角肩看起来非常完美。这么完美的形象，都是日常生活中努力控制自己、控制食欲的结果吧？看秦岚为了不吃冰激凌，把自己的冰箱贴了封条，姐姐也太可爱了吧！女艺人的自律意识让人佩服，果然要维持身材，还是想点办法才可以。对此，粉丝评论她：“姐姐，我替你吃怎么样？有些过分了，哈哈哈，忍住。”